他们这是……一旁的摩卡拉和谷仓武皇伤势已经治愈，看到这一幕顿时有些紧张。大黑猫的强势他们之前算是见识过，连祖魔血晶都敢夺，如果真和主人打出火来，那问题就严重了。嘿嘿，没事没事，放心好了啊！来，坐，这边，这个位置好，咱们呢只要好好看戏就行了。主人和这黑猫啊，就是闹着玩的，不会大动干戈的。瓜子，骷髅舵主却一点不在意，甚至搬了个小板凳在一旁看起了热闹。这真的行？摩卡拉和谷仓武皇怎么看都觉得不靠谱。哎呀，你们两个放心吧，我还不知道他们。你，矿泉水，骷髅舵主嘿嘿一笑，大黑猫如果相对于主人不利，就不会三番五次出手帮忙了。不得不说，大黑猫速度太快了，而且懂得隐匿虚空，哪怕是秦晨突破了半步5地，一时之间也根本捕捉不到他的踪影，频频让他躲避了开来。这让秦晨郁闷不已。他记得自己在石窟之中能够轻易地掌控规则，但是在这里似乎反而变得没那么自如。本少就不信了。秦晨冷哼，心下下意识的就想禁锢着大黑猫的逃遁。可是令他没想到的是，这个念头一出来，顿时虚空中产生了一股无形的力量，一下子就将大黑猫禁锢在了这片虚空中。什么？秦晨呆住了，什么时候自己变得这么厉害了？可下一刻他明白过来了，应该是这乾坤造化玉蝶的缘故。乾坤造化玉蝶早已经被他炼化了，也就是说呀，这片天地也已经被他炼化了，因此他一个念头就能控制整片天地。他一下子兴奋起来，甚至懒得用青莲妖火了，直接利用规则之力将大黑猫在这片天地抛来抛去，玩了个不亦乐乎。停！大黑猫急忙叫了起来。怎么，吃不消了？秦晨嘿嘿笑道。停！我服了你了还不行吗？猫爷，我告诉你还不行吗？大黑猫气喘吁吁，郁闷不已。在你的世界中和你战斗，猫爷我简直是脑子抽了我。愿意说就行。秦晨也没有乘胜追击，淡淡道：那你就说吧。行，你想知道什么呀？猫爷我知无不言，不过事先言明啊，和之前无关的事儿你就别问我了，我也不会说的。你非要逼我，那我大不了就走呗，自己去空间乱流中，反正我也死不了。大黑猫这个时候还有些傲娇。好，那你告诉我，刚才那片大陆到底怎么回事？是不是传说中的异魔大陆？你为什么故意让那些异魔族人打开这片大陆，布下这些阴谋呢？秦晨一连串的问了好几个问题。先前那片大陆嘛，它的确是异魔大陆，不过呢，并不属于异魔大陆真正的地方，而是相当于一片秘境一般的存在。大黑猫道：这个呀，你其实可以问你身边那个异魔族的小子，他也应该知道。是，主人，传承圣殿其实位于异魔大陆的一个密殿之中，而属下也被派遣进去镇守已经数万年了。摩卡拉急忙道：只是一个秘境？秦晨皱眉，这么说来，还不是真正的异魔大陆吗？当然只是一个秘境啊。异魔大陆和天武大陆是两个不同位面的，虽然两片大陆极为接近，但实际上也有极其远的距离呢，岂能那么容易就接壤啊？大黑猫侃侃而谈道：其实吧，这古玉界也是上古时代人族和异魔族之战而形成的。原来上古两族战争，异魔族为了尽快的攻克人族，在天武大陆开辟了诸多战场，如百朝之地的天魔战场就是其中的主战场之一。不过经过长时间的入侵之后，异魔族发现了一个重大的问题，那就是他们异魔族的人想要进攻天武大陆，必须千里迢迢赶来，
而天武大陆的人族呢，却可以随时组织抵抗，这对异魔族而言是一个极大的损耗。很多时候异魔族的战败都是因为支援不及时赶到，而实力不够的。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异魔族大能们于是强行开辟了一片天地，让异魔大陆的一片秘境虚空与天武大陆的秘境虚空接轨，成为异魔族进攻的桥头堡。而这片秘境呢，便是如今的古鱼界。只不过呀，远古一战，异魔族眼看就要攻下人族，结果族内发生了大变故，大本营产生了动乱，这才被人族一举击溃的。入侵失败，只能黯然退去了。而这片桥头堡嘛，也被封锁在了古鱼界的深处，就是秦晨他们之前所在的那片异魔大陆。至于大黑猫之前之所以会让奎因等人打开大陆，布置下阴谋，则是因为大黑猫想要上古元兽身上的血魂精魄，并且上古元兽曾是他的好友，他自然也想借此机会解救对方，因此顺水推舟。你小子真是得了便宜还卖乖呢。说到这里，大黑猫心中就来气。血魂精魄那乃是元兽在诞生之时身体之中凝练出来的规则结晶，而元兽诞生于异魔大陆的开天辟地之时，他体内最重要的东西有两个，一个是他的本源，元兽本源蕴含着无数的威能，能让一个异魔族人瞬间成为魔主。第二个便是血魂精魄了。任何一头元兽在诞生之时体内都会诞生血魂精魄的，但是有且只有一个。血魂精魄记录了元兽诞生之初异魔大陆开天辟地规则形成的气息，也就是说，只要是能得到血魂精魄，就能感悟异魔大陆的无尽规则，极其的珍贵。他喵的，如果是猫爷我得到了血魂精魄，那就能够一定程度上解开猫爷我身上的大黑猫说到这里突然停下了嘴。解开你身上的什么？秦晨道。没什么。大黑猫摆摆手郁闷道。反正猫爷我的计划算是彻底落空了。倒是你得到了血魂精魄，还在这里唧唧歪歪，还要对猫爷我动手，有一点对待恩人的样子吧你？你是说这血魂精魄中蕴含异魔大陆的无尽规则？秦晨震惊了，难怪当时他有种感觉，仿佛抬手之间能够掌控空间一切。不过让秦晨疑惑的是，既然这血魂精魄如此可怕，为何只是令他突破到半步武帝，甚至连9天武帝都不曾达到呢？而且在先前发生的空间坍塌的时候，能够掌控一切的感觉仿佛消失了一般，否则他岂会畏惧这小小的空间坍塌呢？这是自然大黑猫白了他一眼。猫爷我说过了，这血魂精魄蕴含的只是异魔大陆的无尽规则的雏形而已，记录了一种气息嘛，并不是代表其中有真的蕴含有无尽的规则了，这是其一。其二呢，你是天武大陆的武者，而血魂精魄蕴含的是异魔大陆的规则，就算你完全掌控了其中的规则，也不可能直接突破9天武帝的境界嘛，毕竟2个世界的规则不同，如何能够通用傻吧你？而你之前突然间失去了对规则的运用，就是因为这个。你先前能随意掌控规则是因为在异魔大陆的地面上，而如今异魔大陆都没了，等于说重新回到天武大陆的古玉界了，体内的规则自然就没用了嘛。这规则还有不同的？秦晨愣住了。规则就是规则，同是空间规则，不应该一样吗？怎么可能会不同呢？大黑猫一副看乡巴佬的表情道。土包子就是土包子，不同世界的规则当然不同因为不同的大陆在形成的时候空间结构不同，规则自然就不同嘛。不仅仅是天武大陆和异魔大陆，其实不同位面之间的规则也截然不同，天地间每一个位面都是独立形成的，绝无一致的道理，最多也就是相近而已。还有这么一回事。
秦晨恍然，难怪自己吸收了血魂精魄中的诸多规则，却连5帝都没达到。原来呀，是因为血魂精魄中蕴含的规则和自己修炼的并不一致而已。可如此一来，那岂不是说自己虽然吸收了血魂精魄中的规则，但实际上等于一点用都没有吗？倒也不是完全没用。大黑猫道，得到了血魂精魄呢，你的乾坤造化玉蝶呢，便能够化作完整的世界了，并且彻底的将其炼化。光是这一点啊，就是巨大的造化。其次呢，你虽然无法利用血魂精魄一举突破修为，但是却可以藉此来领悟异魔族的规则，修炼异魔族的功法。并且呢，只要你进入异魔大陆，非但不会像天武大陆的其他武者一般受压制，反而是使异魔大陆的规则会让你感觉到亲切，能够提升你的实力。而且还有最关键的一点，血魂精魄蕴含的异魔大陆规则之力，能够在一定程度上压制你身上的寄生种子，对你来说也算是有大用途啦。秦晨身上的寄生种子，秦晨当即将精神力集中在脑海中，果然发现脑海中原本生机勃勃、到处不变根须的寄生种子，像是被一道道无形的力量困在了一片区域中，难以肆意的生长。寄生种子的生长起码被限制了一半，如此一来，他用来对抗寄生种子的时间也足足延长了一半。这么说来，我就有更多的时间去驱除这寄生种子了。秦晨松了一口气。既然知道了外面的空间塌陷起码还有半年时间才能恢复，秦晨也就没有继续去关注了。既来之则安之，能从那空间塌陷中活下来已经算是幸运的了，接下来也只能是走一步看一步了。半年的时间对秦晨这等强者而言其实并不算长，但是秦晨最紧张的还是古玉界历练结束再度开启之后，一旦这里的消息传回天武大陆，会在整个大陆上造成何等的巨大风波。秦晨他人在古玉界中自然安然无恙，可千雪呢？千雪，你们一定要等我出去。秦晨心中担忧，默默说道，而后盘坐在乾坤造化玉蝶中，继续的修炼起来。如今的他需要做的就是将修为从半步武帝突破到9天武帝。未来的天武大陆必将风云激荡，以秦晨现在的修为，虽然可以不惧一切普通的9天武帝，可是若是遇到一些9天武帝中的佼佼者，难免还是会有危险的。只有尽快的突破9天武帝的境界，才能够保护自己，保住亲人。乾坤造化玉蝶中虽然规则不全，无法直接令他晋级，可是这里却是充斥着血魂精魄中的规则之力。异魔大陆的规则和天武大陆的规则虽然有差异，但是同为大陆，也有异曲同工之妙，可以借鉴。而在秦晨迷失在古玉界中的时候，1个月后，古玉界空间坍塌的某一处，嗖的一下，一个残破的玉瓶从浩荡空间乱流中冲了出去，回到了到处是空间之力的古玉界中。我赤炎终于出来了。黑色玉瓶迅速地掠出2个人影，其中一个容貌美艳，正是被赤炎夺舍的红颜武皇。他仰天长啸，张口喷出了一口黑色鲜血，神色伟顿，身受重伤，可是脸上却露出了狂喜之色。1个多月的时间，他在这空间塌陷中四处流浪，那狂暴的空间力量连这上古玉瓶都差点抵挡不住，上面出现了无数的裂痕和破损。若是再迷失半个月，赤炎和魔力将彻底陨落在这片空间塌陷中。谁知道他们运气这么好，竟然被空间乱流直接冲了出来，挽回了一条生机。赤炎前辈，还有2个月的瞬间，就是古玉界历练结束的日子，我们接下来怎么办？魔力却担忧地看着赤炎。从空间塌陷中活下来，这是第一步，而接下来一旦古玉界历练结束，所有的古玉界中活着的人都会被传送出去，而外界各大势力都有强者镇守，一旦他们暴露，生死难料。
不用担心。赤炎阴冷一笑，本座既然敢进来，自然有出去的办法。这古鱼界中，除了本身的离开通道之外，本座还知道另外一条秘密通道。届时等历练结束了，你我可以从那里离开，断不会被其他势力的人发现。当务之急是先将身上的伤势给治愈了。赤炎说着，和魔力瞬间化作了一道流光，消失了。